母亲大人，孩儿要去台湾了，来跟您拜别。挂心家里，安心去吧。母亲大人，您多保重。去吧。压抑着难过，我想要，但是又不能把儿子留下。嗯，妈妈的地方就是老家，妈妈就把它先抛开。然后呢，后面就会从背影开始，我们要跑上去，去抓他。嗯。应该要哽咽，哽咽一下啦，就是要哽一下啦，啊，那是很多下。然后你的麦拉很哽咽的那种，要哭了吗？哽咽。要哭了吗？你他的标准好了。没有啊，就是。他不会让人家哭，其实重点不在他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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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你台湾超痒的。跟你拿你盘子。